悠悠咳嗽啊，带他去医院看看。前面是华西2院，我们坐地铁过来的。小玩具5块钱一个，给哪个呗？给哪个？哪一个？给哪个？一样钱啊？哎，大小都是5块。再来一个。再来一个。要那个拜拜。买那个好看。抛了。要这个恐龙好看吗？恐龙。好多卖玩具的。还不来卖那个小鸟。啊。到了四川大学华西第2医院，这里也是华西妇产儿童医院，所以小孩比较多。露露昨天约好了。3楼。现在是10点半。这么多人。我们就是旁边的诊室，还要等2、3个人。妈妈给你把蝴蝶弄出来。哎呀，蝴蝶怎么掉了？你的蝴蝶怎么掉了？不见了？你的蝴蝶呢？你的蝴蝶不漂亮啦？到我们了，看完了，好看呀，去取药。人太多了，坐电梯比较慢，所以走楼梯。看多少等电梯的，取上药了，没什么问题，准备回家了。喜不喜欢？啊？还没新的。你下来看一下。哎呦，下来。儿啊，晚上看还也熊了，给30，我给你找3块钱。买几瓶水。不能吃糖，买瓶水喝吧。我来瓶果汁吧 ，NFC。买这个啊？走了。不吃糖，你待会儿喝这个吧。走，我这里有糖。牙齿要掉哦。对呀，阿姨都不让买糖。买盒饭的。好多卖盒饭的。来伙伴，多少钱一份？4块钱。啊，好了，谢谢。四川大学买3角8的玉米饼。这条街还挺热闹的。毽子，这个季节好多卖这个花的。这叫什么花嘞？这叫对，栀子。是的，栀子花。好了，可以了，不喝了，只能喝一点点。拿在手里面呢，能不喝吗？再喝1分钟。再喝1分钟。先喝吧。华西坝站，从这坐地铁回去。这是什么？有点像寄居蟹的吗？哦，这是寄居蟹啊。对。哦。寄居蟹不是在海水里吗？哦，这里有陆地蟹，有海蟹。啊？好养吗？不知道。那你是吃啥子的？吃米饭、水果。哦，吃米饭、水果都可以。看这边的。看瑶瑶来。就最小的多少钱子15、4个。 ？15、4个。15、4个。干嘛？要不要？走了。不要。不要啊？那行，好，走了。这样的电梯，在下面遥控呢。走了。好了，没有了。还要洗啊？还要不要？还有，给他喝嘛。反正都拿上了。没有了，瓶子给我。好。这里距我家坐地铁的话，30、40分钟。又开始渴了。这会儿是谁？这2天不给他之前的。中间呢还有环城一趟，行，这个视频呢就拍到这里吧。